你侬我侬，翻土播种，健康养生，乐趣无穷。各位观众好，我是许希正老师。今天换个主题，之前我们介绍过很多种水果果树的种植，今天要讲蔬菜的种植。那蔬菜有很多种，我们不可能一次全部讲完。我今天特别来介绍的是我们的高丽菜，还有大白菜啊，这两种有点类似啊，都是我们华人有大家都很喜欢吃，也常常吃。那高丽菜就是前面我这边院子小小的这个菜园里面叶子大大，这个就是高丽菜。我们台湾人叫做高丽菜，或者包心菜，或者玻璃菜。那大陆的朋友呢，他们会叫做卷心菜哈，香港人叫做椰菜哈。那基本上就是这种结球啊，我这一批高丽菜，还有旁边的等一下也顺便介绍的大白菜，其实是我这一季种了晚了一点哈。什么时候是种高丽菜和大白菜的好季节？如果种晚了会怎么样呢？最好播种长苗的季节就是每年的九月。最迟要十月，不要超过十月。那我这一批真的是到十二月才种地，才长拿小苗种地，所以超慢了两个月。结球或者包心，没有那么漂亮。叫包心就是它会包起来。那大家知道大白菜，我们去超市买大白菜也是这样包起来，紧紧的一个像球形的菜。那我们吃的时候，一刀切下去就一片一片的剥落，或者用手可以剥一片一片的，有这种包心的蔬菜，所以叫做包心菜或 大白菜是这样。那记得听众朋友今天听了以后，以后想种的话，就是今年的九月十月就可以去买种子来育苗，那差不多一月二月就可以采收。那我现在到今年三月都还没有包心，就稍微晚了一点，但是没关系，家里自己吃的就是没有包得很漂亮，一样可以吃。高丽菜和大白菜要怎么种呢？华人的超市有在卖这种种子，你可以去买种子来种。那如果有温室，就在温室发芽；没有温室，在室内让它发出小苗，长到三四个叶子以后，你就可以种地。这很奇妙上帝创造这种大白菜、包心菜。它真的就是不怕冷，我的意思说，在南加州这种我们不会下雪的地区都可以种，而且是越冷越好。为什么有时候自己种的高丽菜不包心呢？气候已经暖和了，另外就是不够冷，它就本来要开始包心，它就开始给你打开来了哈，没有长得很漂亮哈。什么品种的高丽菜最好吃？那这些是我们台湾来的，现在甚至中国大陆的朋友也知道要买台湾的高丽菜，为什么它比较甜？那其实高丽菜这种蔬菜是很平民化，我有种过美国的包心菜，送给人家，人家说这个比较不甜，没有错，我们台湾的高丽菜特别甜。大白菜也是华人、东方人、亚洲人、日本人、韩国人都喜欢的菜哈。超市卖的高丽菜和大白菜很便宜，为什么要自己种呢？我觉得种大白菜、高丽菜有种成就感。明明小棵苗就是两个叶子、四个叶子，一个多月以后，大叶子变很大，然后再给它一点时间，它开始中间结球包起来，很奇妙哈，让一个小小的种子可以变成这个球形状的、包心状的蔬菜哈，我觉得造物者创造这个菜真的是有它特殊的计划哈。而且呢，这些菜好吃又不贵，很平民化。我们就感谢上帝创造这种菜，让我们这个世界上这么多华人哦，我想不管你人在中国大陆或者台湾或者东南亚，都可以买得到、吃得到这些菜哈。高丽菜对高血压与身体浮肿有缓解作用。经常食用就能减肥、瘦身、预防肥胖。它的维他命 B 和 C 能提高人体的免疫功能，
达到抗癌及改善胃溃疡的效果。另外，多吃大白菜对女性会有很好的护肤及养颜效果，还可以预防乳腺癌。